就听说了。你想什么？那个丧门星。小姐，那个丧门星要是跟新子去地宫里走了，我们还能进得来吗？不一定。我不用告诉他，姐，你看能不能联系？知道了，哥。 不离手啊！等队长那边打响了，咱们才开枪。小姐，这怎么一个老百姓都看不见呢？梅子少尉，他们不会被藏起来吧？藏起来就好了，就怕他们这暗中拿枪瞄着我。不会吧？您说的，我起了股直冒冷气。右肩放松，手腕放松，依托你的左肩。